真正是算大人啊啦。来，燕峰，哦，安尼啊。我妹妹代表。没溜滑梯呢。来，我讲师。啊？哦，安尼啊。我那全部交给你了。全部交给你。今天不要分享一下。我们来吸收的，欠缺。其实分享也是一种吸收。那最近没什么东西，要吸多一点。好，谢谢哈。那这一篇里面哈，它讲的是我们的这个徐学祥哈，这个徐学懂啊，徐学懂哈，是在什么种的情形之下吼，哎呀，会当互一个人，安尼要找一间厝来做这个义项吼，结果找甲看到家己的厝，佫唔知影是家己的。唔知影迄栋是家己的厝，但是感觉迄栋是适合来做这个学校。这到底是一种什么种的心情？什么种的这个心这个发心有人要来试着说看看无？伊可能是讲找甲迄天来天乌暗嘛，行了较早无路灯嘛，行到一个所在无感觉转来甲因兜啊，因为伊公伫咧找尔，目睭看伊讲，我即个所在哪阵真快，遮人来做下地咧看真好势。应该伊的意境无受着因兜啦，干那行啊是讲，我即个所在哪阵诚快，应该诚好势。你要问看遮厝要租落，过入去拍门就知影讲是因兜。伊的心干那一直要找厝，一直要找厝。我的感觉是。这会当讲也是一种叫做一心不乱，一种叫做一心不乱，在一心不乱的这个当下的这个情形，当然有真侪种，或许在这个上乘的这个修炼法内底，伊所讲的一心，是咱的这个佛心，是这个清净心。但是咧，也许，在咱所看到大德内底，因所讲的一心是非常专一、非常至诚、非常虔诚的一个心，非常至诚、非常虔诚的一个心。那亲像讲，譬如讲有打着，咱足认真咧想一项代志，当然足认真想一项代志，这个心伊是一个良心啦，参一心当然袂当画上等号。但是迄个情景也类似讲，咱足认真咧想一项代志，足认真咧做一项代志的时阵，边仔的人咧甲咱画，边仔的人咧甲咱叫咧讲啥物话？咱无迄个感觉，无迄个感觉，不过即个无迄个感觉，迄个当下，迄个一心专精的迄个当下，咱认真甲思考看卖，甲回想看卖啊，在咱过去内底，迄种的迄个情绪，迄种投入，到底是一种什么种的情形？到底是一种什么种的情形？认真去甲想看卖啊，认真甲想看卖啊。实际上，伊迄个情形嘛，已经真贴近，真贴近着咱咧修持内底，咱咧讲迄个一心不乱的迄个情形。迄个时阵，咱的所有，咱的五脏六腑，咱所有咱身躯内底所有的这个精气神，会当讲是凝聚在一处，凝聚在一处。虽然头拄仔所讲的，迄是咱安那，规个心念内底咧想一项代志，也是咧用心、足用心的专心咧做一项代志。但是咧，迄个用心、迄个专心是
用着咱身躯所有的精气神，也就是讲用着咱的生命力来投入伫咧即项代志内底，即个思考的念头内底，即个思考的念头内底，即个心，即个心也会当讲是一个知性的知识，也会当讲是一个知性的知识。知识伊用的所在，咱爱用伫咧对的所在里，用伫咧对的所在里。但是迄个情景是是类似的，迄个情景是类似的。那亲像咱昨所看即个六祖大经内底，迄个自册免问着即个涅槃上参无上，六祖咧甲回答的，六祖咧甲回答的，伊咧讲，如果世间万事万物是无常，那安尼咧，每一项物件伊各有生命，伊各有生命，何来一个道会真谛的存在？何来一个道真谛的存在？咱翻头倒来，用简单的即个解说，用简单的内容来解说，也就是讲，虽然世间是万事万物，但是咧，在每一个万事万物内底，拢有咱道真理存在伫咧遐，拢有道伊的真理存在伫咧遐，存在伫咧遐。所以六祖讲这是相，但是即个相内底，才是安那是一个真无相，因为即个道的相应化在万事万物内底，造成万事万物内底各有天性，各有天性。好，同款的意思。头拄仔咱讲，虽然咱过去咱的经验内底，或许咱真用心在思考一项代志，不管迄项代志是啥物种，是好，是善也是，是好也是歹啦，真用心一项代志，真认真咧做一项代志，但是咧，当咱全身的精气神，所有的全生命的力量，拢投入即个投入伫咧即个当下的时候，有当着边仔人咧甲咱叫，边仔人咧讲啥，咱无听着，无听着，所以即个一心，即个知性之心，也是在厝，所以讲起来，伊遮所写已经真明白啦，真明白，就是讲即个饲学党来找着即栋厝，结果是家己的厝，这也是伊的知性之心的一个典型，只是学校要讲的是咱去体验着即个知性之心是啥，咱在咱的修道内底。咱在咱的生命要来提升，生命力要来提升内底，咱更加爱用什么种的即个精神，什么种的力量来投入伫咧即个内底。也若无，或许咱会感觉讲，我著遮认真我著遮拍拼，我著付出遮尔啊济啊。但是话讲倒转来，咱的感觉认真拍拼所付出的，参即内底所讲，参头拄仔咱所讲的，迄个全心投入，用生命来投入，迄个情形，迄个差别，又搁差偌济，差别伫咧遮啦，当然，这毋是数量的一个差别，而是我们全心全意、一心投入。这一个等级境界的一个差别，后下要讲的是即项，即项大家转去会当思考看卖，
思考看卖，才会知影讲，原来倒伊的志向是安怎，别人有法度达到着迄种开讲，迄种命理，迄种神旨是神通的微卜神理。但是咱讲，迄毋是咱要对迄个神通，而是在即个志向的当下，咱的心以天心、以佛心结为一体，原本结为一体的时阵，咱就有法度了知着即个宇宙的即个全部的即个全相，即个全相包括先天，包括后天，即个后天所讲的就是如来，所讲的就是如来，原本就有法度达到一个境界里，这是神通的追求，我要强调一下，这是神通的追求，所以咱每一个人也是回归甲头拄仔所讲迄个原点内底，咱投入伫咧即个道内底，咱用归魂来，咱是用归魂来投入。即个当下当然伊一心来发展啦，一心来发展过来最后一段伊所讲将半生所赚的即个财产全部来做了公益，就等于半生全做公益啦真欢喜这参头拄仔咱刘讲师参咱许先生所讲的共款意思即个心的发端啦心的发端心的发端若对，即项代志就是对。少年伊一开始，伊是为了生活，咧拍拼为了生活，因为细汉去共无钱嘛，真爽靠即个啥？去共分去共讨来过生活嘛但是咧当伊开始咧经营伊的事业的时阵，趁遐尔啊侪钱当然迄个当下内底伊是也未进入即个女技行啦也未参即个王文义来接受未参王文义来接受，但是接受了后伊将伊所有所赚的财产全部拢投入去，在即个过程内底，伊就将头拄仔咱所讲的即个志向的心，对为道来奉献的心，参与过去所行过遮的路，过去所赚的遮的钱这一条线跟这一个道，他就把它做成一个连接，伊就甲做一个连接，这也是进前咱许先生所讲的人生讲起来烦恼即菩提咱过去咱每一个人的即个环境，咱的即个生活即个过程拢无共款但是呢，如果咱即马用着迄个反省的心，迄个思考的心，迄个忏悔的心，咱来回想咱过去，实际上即马也想倒来，原来过去所行过即条路，过去所拄着遮个烦恼，所拄着遮个障碍，原来也是咧为咱即马即条修道即条路，为着咱开悟即条路，来摆设铺设这一个路程，所以整个一个连结，它是一个非常清楚，这种的连结，它毋是因为这篇安尼写，咱就做安尼连结，毋是因为这篇安尼写，本来天下间所有的代志，
那头先咱所讲的吼，一切万事万物拢是由安那由道而生，由道而生，只是在万事万物伊的即个运作之下，咱的心起了变断，起了善恶的即个分别的时候，遐个事物，万事万物的遐个事物，才有安那，才有善插恶的分别。伊安那无，实际上万事万物拢是由道而生，并无分别啦。分别是咱的心咧分别，所以共款意思，吼，饲学党，伊将伊进前所赚的钱，拢投入的时候，实际上这也是万事万物拢是在即个道之中，拢是在即个道之中，吼所以这篇会当讲是一个非常好啦，吼，非常好，吼但是最后迄项伊才所讲的饲学党大声大歌，做得勇猛，大声大歌，做得勇猛，真过赏，真会当讲是闻道即行之上需要，闻道即行之上需要，要做一个上师无简单啦，这是会当讲是与生俱来的一个根器，与生俱来的一个根器，无要紧，咱拢咧学，咱就照这个目标，向这个目标来学，也不用妄自菲薄，也不用把自己撑得太高啦，但是呢，咱总是向这个目标来学习，来前进，再度搁强调一遍，在修道这条路，咱到底用偌济功夫，投入去这个至善一心内底，投入去这个至善一心内底。今仔日，咱也会当以这点，每一个人自己真正来甲体会，真正来甲思考，相信对咱道的真正，对咱每一个人在上师这条路的提升，一定会当家己非常圆满的一个境界伫个，非常圆满的一个境界。好，安尼时间宝贵啦，咱就来看这个第二篇安达大会。